Jack Daniel 来了 JD 很酷哦，那乱七八糟的它就是封面，铁盒哦，你要从你要煎那个，怎样？就是要 cut。反正就这样 Jack Daniel。为什么是铁的？他们铁盒你的铁盒去哪里买的？大润发，为什么？他只有这个啊，他只有这个。对对，哎、这个，他们那个美国的这个酒啊，真的就是谷类威士忌嘛，对，它真的喝起来很很普配啊。不一样，很不一样，就是跟你之前想象的红酒不一样，它就是会爆开那种。喝喝看其实美国威士忌它有4种啊，4大类啦。啊，真的哦，它就很妙哦，它就是主要是波本威士忌，然后有玉米威士忌、谷类威士忌，跟最特别是田纳西威士忌，它是属于田纳西。这不是玉米吗？对，但是啊，田纳西是那个州的名字，但它其实里面是玉米啦。对啊，我印象中的也是玉米，主要还是玉米。哦，我们来喝这很酷的 Jack Daniel 咯，这支其实我没喝过。 JD 基酒，你看它就没有那个小橘橘了吧？酒是什么啊？让你好拉的那个。对啊，没有日本人的贴心。嗯，日本人真的在小事情上面弄得还蛮厉害。对，还有那个不知道为什么让你好拉，我也不知道为什么，真的很厉害，很贴心。这个是不管你，我能我有就好封起来，我有封就好，我封起来。我管你。那你看，你可以用刀开啊。对啊，谁跟你讲用指甲开？你指甲不够力，关我屁事关我啊！屁事哦，我酒没问题啊。对啊， Number 7，哎，它跟日本威士忌一样转的。一定要的。好 OK，资本主义啊，资本主义就是要省钱啊。用什么软木塞的坚持，增加成神木塞还会有那个催化风险欸，对不对？那转好就好了。怎么把它讲的那么粗鲁暴力？哎，然后它还有一个很酷的好年先倒酒，它还会用像那种老面的那个老面团的概念去加入一个什么麦芽糊的什么东西，就是它之前的金啊，不是金啦，就是好像麦芽糊什么的。那个 sour mash 哦，是这样。的东西，这个东西就是呢，我那时候看的话，它好像就是有点老面团的概念，让它可以维持以前的那种风味。然后另外一个是它会有，可是有人说只是为了做酸碱中和啦。然有后很新的酒，田纳西的威士忌的那个特色，我讲一下，就是它会有特别用那个枫糖，来我看一下，枫糖木炭吧，枫糖木炭。枫糖哎，对，枫糖木炭，我看它有没有写在哪里。枫糖为什么用木炭？你看 sugar maple charcoal， 就是这个东西是干嘛？就是它在出酒的时候，它会用这个东西木炭去过滤，就它有这样田纳西的，用木炭去过滤，对，就在过滤过它的酒体。多脏啊！你讲的问题是很好的问题，为什么要过为什么要过滤？很好问题，我原本是不知道，我今天刚好就这么刚好，我在看威士忌的书里面，他提到说为什么要这个东西，是因为它的酒做出来会有一点苦味，要把它过掉，它弄出来才会好。把缺点变优点。对，然后我们是唯一用枫糖木炭，它会有一点带苦味，就他们的制法，用甜的，他们的制法会不一样，跟一般我们想象中的波本啊那些不太一样。它闻起来就是很甜，然后带着一个是那个米菇的味道，就是米菇红豆红色的味道，有哎，红豆啦，为什么好不好？红豆面粉，红豆面粉，因为我最近你知道我最近戒糖，对不对？我戒糖戒很久。可是去日本，他那些他妈的东西全部都是包红豆馅，对，他只要馅给谁，全部都是红豆馅，超甜，各种伴手礼，而且很甜，不觉得吗？就很甜啊！可是我还你知道他那个我去那个伊势神宫，会差离差太远。现在讲我们再喝，啊，我先讲吗？好，我们先讲，还是你等一下再讲？我等一下再讲。好，等一下再接一次神功话题，杂谈再讲。好，等一下，因为他们在看嘛，你们要受不了。反正就是有一股米菇味，有点红豆的感觉，哎，真的哎，是红豆哎，红
豆，有点像我们吃那个红豆冰放的那个红豆，就是它是滚过的，就是蜜红豆的味道，但是它后面又有把那个感觉拉回来，它是我是威士忌啦，对。然后我觉得它那种美国橡木桶，耶，继续，啊，回来了，就是现在闻到就是有点滚够的味道哦的红豆，好不好？就是煮的红豆。其实你现在不要一直太想象红豆的话，它就不叫红豆。对，我觉得它闻的话是那个美国橡木的那个木材味还蛮明显的。好，喝喝看。哦，我觉得喝下去完全跟闻的不一样，它喝下去就是比较有那种坚果的风味出来。没错，坚果，而且是很明显的那种坚果味道。它坚果味外面还多一个甜甜香香的，不知道什么东西。对，枫糖。哦，是枫糖哦。坚果味道非常强烈。它香气是属于那种很狂野型的，就是它会我很香哦那种感觉，就是很直接。我觉得它喝起来有点粗犷，但粗犷里面又有一点油油的。油吗？有一点点油油的，但它里面还是有单宁的那个涩感是有的。因为我喝完后面是蛮干的，对。我的油是指它的那个酒体，它是有点厚度的，它不是那种稀薄的。我觉得它蛮好喝的，而且它有一点那个炭味，那种细微的烟熏感跟炭味。但我觉得酒体喝起来蛮干净的。哎呀，我觉得还不错哎，就不会是那种太勒的那种。哦，就是它的东西就是，你喝到这个，然后喝到这个，然后就，可能是干的收尾，然后结束。然后后面尾就是你刚才那些味道残留在嘴巴里面，有点木质的味道，坚果的味道。还有枫糖的感觉，枫糖的甜甜的感觉。然后我还闻到细微的炭味、烟熏感，蛮赞的。而且我觉得喝到这个就会让我一直想到野火鸡，因为我最有印象的美国威士忌是野火鸡，所以我就会拿它来跟它比。野火鸡那时候还喝什么107还是什么100几的，我要买两支不同的，就是他们会觉得，我会觉得他们是同一类型的酒，就喝起来真的是同一类型。你喝这支你会觉得它是甜的吗？我会觉得它甜的，但它甜是在后面，它一开始不甜，然后后面忽然间，给你一个，这是甜哦这种感觉。因为我的印象里面，我喝它就是，看这支酒太甜了吧？那么甜哦？就是那时候喝的印象就是，威士忌怎么会是这个味道？哦，就是以前啊，因为以前喝的时候，就是没有注意到他说，干这支，没有，就是你知道说它是美国的。可是你没有想象到说，干它的风味是居然是这个走向，因为你像你喝其他的都是可能苏格兰的啊，对，就是那个样子。我们喝苏格兰威士忌喝太习惯了，都是那个样子，真的都是太习惯了。对，然后你突然喝到之后，它整个跳了一个框架出去，因为它主要原料里面呢，它玉米占太多了，就谷类的东西，真的会不一样。玉米啊、小麦啊，然后所以它的，因为像苏格兰威士忌主要大麦。所以你看到主原料不一样，它出来的风味一定也不同。确实，然后再来就是它的橡木桶的话，也是影响它风味。有人说大概影响50%，有人说影响70%。这些酒的话，他们都是用美国橡木桶初次的没有使用过的橡木桶去做那个陈放，所以它的风味完全不一样。跟苏格兰的那些酒，苏格兰都是用葡萄酒桶，雪莉桶啊那些。那雪莉桶又分好多种嘛，或甚至调和的，它还有就调一点点什么美国的橡木桶，对。但主体还是会偏向那种葡萄类的，这个的话就是偏向那种不一样的类型。对啊，我完全不方向完全不一样，完全不同。这就让我衍生到想到一个问题，台湾最近都是用那个高粱酒去盛放橡木桶，对，所以就有人在问说，这样算是威士忌吗？你觉得嘞？这样算威士忌吗？威士忌，我就想要知道它的定义是什么。它的定义，它是当然是有规范在。只有。对啊，我只知道一个，就40%，至少40%。哦，它没有40%，不是？对，那最基本。
基本8折。那你说盛放的桶跟那个我就不太清楚，因为我只要再知道的话，就是年份它的算法哦，盛放时间。对啊，所以这个我就不知道。因为我其实对这个问题也是以往不知道大家到底台湾的高粱酒拿去盛放橡木桶，都算不算威士忌？如果以威士忌的定义来讲的话，好像只要是谷类的蒸馏酒去放橡木桶都可以被称为威士忌。但是不同的国家有它的不同法规，比如说苏格兰，它就是规定说，你一定要盛放3年以上在橡木桶里面。确实。对，然后你的原料必须一定要使用大麦。那就可以称为单一麦芽，然后或者是你是用加了一点点的小麦就变成谷类威士忌。那是因为你要在那边，然后叫这个名字。对，就是苏格兰威士忌，你就是只能这样 single malt。那你看像美国威士忌就不一样，美国就是你至少要没有这样，你一定要用美国橡木桶，你一定要用那个美国白橡木，然后是初次桶，你不能用2次桶，然后你需要盛放至少2年。那你这样一讲，我就好奇了。那日本很妙，日本有新的法规，所以我才跟你讲。你说纯日本，一定要日本的酒，日本做出来的才能够算是日本威士忌，因为早期没有，很日本的规则。因为早期日本酒他们就是会三多利，他们会混一点那个苏格兰的威士忌的酒液进去啊，对啊。然后详细的法规到底怎样，其实我不知道，我们只是业余台没有办法提供那种超专业知识，大家自己再科普一下好不好？反正就是每个国家对威士忌的定义都有他们自己的法规，所以台湾人很多最近开始甚至金门高粱酒厂他们在搞那个高粱桶陈还是白安华他们也在搞陈桶，所以就很多一些争议出来说，这个是威士忌吗？还是高粱？对不对？就很多疑问出来。那我很想知道威士忌这个名字到底是有由来的。对啊，它是在好像是那个苏格兰的盖尔语里面说是生命之水的意思。那如果有错的话，我再自己补资料一下。反正我的印象中是这样子，是从那边开始讲威士忌。但很妙苏格兰不是最早做威士忌的。好像就我所认知是，好像是爱尔兰最早他们的不知道什么修道院，他们在搞这个类似威士忌的东西，然后把它放到桶子里面去那个。所以意思是说和尚最会喝，对不对？对，每次这边酿酒，生活的乐趣。干不是贵族，是他妈的是和尚。因为他们就搞修道院啤酒很强搞在蒸馏的话变威士忌啦。我印象中为什么会是修道院啤酒，就是因为那时候他们会抓，所以只能在修道院藏在那边。对，就像台湾的。我要逼掉吧，不然为什么会有正蓝狗？他们下面都藏一堆毒吧？不知道。对不起，这全部都要小心。反正我觉得台湾就是你在开始喝酒之后，你会发现一件事情，就是为什么那么多大的酒厂会出什么台湾 Edition？ 因为台湾是超大的消费市场。好，台湾是超大消费市场，对不对？那你可以反推嘛？那台湾这么大的消费市场，是不是变成草堂看见？这些酒是不是可以外卖出去？我所谓的你刚才讲的，就是台湾的高粱去做橡木桶的盛放之后，然后它去酿出来，它是不是能够有一个重新的包装出去？对啊，值得思考。因为我还没喝过，那有机会想要喝看。我在酒厂喝过，你没喝到？我没喝到高粱盛放的。对。如果厂商就是想让我们知道一下，想让这个一般的平民大众知道这件事情的话，说不定也可以透过我们去推广。我可以帮你介绍一下农产品推广。对，农产品推广，感觉超妙。对，超赞。好，那你可以开始那个异次神功的故事，把它给绕回来，硬绕。异次神功。我为什么要讲异次神功？就是因为为什么会讲到异次神功，就是因为我们刚才开始闻到它很像那个红豆味道，那就是你去那边，它有一个叫什么寿丰大神，就是
它附近都会卖赤福饼，就是赤就是红色的哦，那个赤哦，对，赤福，赤福啊福就是福气的福，就是赤福，那我们都叫赤福饼这样子，对，为什么是红色？因为它就是用红豆。我不知道为什么他们那么喜欢用红豆，是不是？日本超爱红豆我不知道，我也不知道。红豆是什么高级东西？我不知道，他很爱。他不能弄绿豆吗？而且他们红豆可以拿来驱鬼，就是对不对？我不知道。我记得红豆好像可以来那个驱鬼。你看那不是米吗？啊，是米吗？我不知道。盐吧，盐的。可是红豆好像也是武器耶。好，红豆还蛮妙的。它就是看他驱鬼，那驱人是不是？让人吃哦。没有，你人吃的就是神功护体啊。我不怕鬼这样。我是为了去参拜神，然后我他妈先把自己弄干净这样。对，就是因为我身上有鬼，所以我要先吃驱鬼的。我身上没有鬼，才能去见神，对不对？你在驱蛔虫是不是？对啊，不然这是什么道理？没有啦，他妈就叫人家先去吃那个，就是一个很好的、很正向的能量的东西，让你吃了，然后你会觉得，就是你这个人就是很进化。我跟你讲，一世神功周遭真的不知道到底是那个赤福这一间店，它到底是何方神圣，你知道吗？因为我是用步行的，我是用走路的，它整排那个电线杆全部写赤福饼哦，整排我走了1个小时。是他自己贴广告吗？不是，他就是那种很厉害，就是不是贴广告，就是它是竖起来，它是那种很像半永久式的东西，这样竖在那里。然后每个电线杆都写赤福饼哦，对赤福饼，这有赤福饼，这有赤福饼，然后整条路都是它。那很像台湾那个薰衣草森林，每个电线杆都要写薰衣草森林。比那还扯啊！是哦，对，因为那个周遭全部都是他们家的，就只他们家在讲。然后我不免除还是去吃了嘛。对，我已经料想到它是甜到爆炸，所以我就再点了一杯咖啡。然后我们想要他好像也有自知之明。他知道是自己东西带一点，他还给我茶，就是一个茶给你喝一个绿茶让你喝。对，对啊，蛮惬意的，只是就是听不太懂。但是我真的觉得他们那个日本人的那种感应真的很强烈，就是他们阅读空气吧。对，他说干这个是那个要语言酒，好，他感觉到说干这个是外国人。所以你知道怎样吗？其实我已经很仔细在听了。他东西端出来之后，他说什么什么几号，知道吗？不要说那就那这样子，好就七这样我就是在等这句话。那可以送到那里。对啊。他知道你外国人，就有点智障，就是那空货台人，你知道吗？迷惑台人，迷惑就是找人家麻烦，真的很麻烦。就是我先拿到单其实我不太知道我就说，那可以坐那边吗？然后坐，他就知道说干是外国人。那个里面我在想干那个人真的，你不要喊他，我觉得好好哦。然后就对，他怎么来？他专门送给你，因为我在听，我有在听，我耳朵有张开听，我说这样好像75号，然后等一下可能会到我，然后没听到，他直接送到那里来。超棒的，我觉得这真的是很好，但我也遇到那种奇怪的，也有啦，这已经是很好的，对，就是真的很好。可是我也想到这种领域我都是遇到那种他直接一直到把，就是以为我会讲，然后都直接用正常话跟我聊天讲话的。我跟你讲个大绝招，我跟大家讲，你会讲一点日语，对不对？他真的就爆喷日语给你，所以你讲点英文。他就知道是外国人，但你不能讲。所以我都是用日语跟他们讲话。你要故意爆喷一下英文，然后你先讲完英文之后，然后再讲日文，然后他就说，他自己会判断说，这是外国人。我都被误解，然后我都一直要全程听完英文了解，听完日文讲错。那真的超哈扣的，那不行真的不行。我就直接听懂一半以上，所以我还可以接受。你讲英文他就是紧张。因为你讲英文他就很紧张，就是他就会完全外国人。因为全日文的话，对我们日文不是专精的人来说会有点难，所以我会希望他可以稍微体谅我们一点，不要全日文。我跟你讲，真的不容易啊，因为
因为当你跟他讲第一句日文，第二句的话，他就把你完全当成你听得懂。对，真的。我在猜他自己也知道说你应该是外国人，因为你讲的口气或是什么不太一样，或是用法不太一样。可是我觉得他就马上把你设定成你听得懂，所以他就爆喷一波。对，他就觉得他很安心嘛，对，变得他舒服了。他很安心，他觉得说我爆喷一波，你一定听得懂。对的时候。你就不舒服了，对，因为真的你听不懂的时候，他以为你听得懂。对，有些会听不懂。干那个大计划太猛了，什么大计划？哦，你说那个哦，哇，那整排哎呀，那一整排怎么办？我现在状态我好像喝不出味道我现在已经懵了呢。我现在可能没办法，我现在只能随便乱喝。不然我们就轻松就好了，下次再搞那个大计划。因为当然那个计划我们会牵涉到大概有7支酒吧。那怎么？对啊，各位敬请期待，我们下次会有7支高粱的品饮哦，7支。可以。会很猛，下次。我发现你其实之前买过 Jack Daniel 我看到了。真的哦，那爽喝的啦。Number 7啊。对，那爽喝。Jack Daniel 其实它有编号就是他好像不知道怎样有个由来啊，但我没有去记那个过程。反正就是他为什么会 Number 7是有由来。这样比较幸运。不是，是因为他那批酒他们发现很好喝，所以他们就是都用那一个批次的去做。这个在忙什么？对，好忙哦。先左边右边左边。对啊。因此你要埋在哪里？大家都觉得你要埋在哪里？啊？埋屁，跟活着的狗一直说你要死了。其实我最近刚好在看一本书啊，他就说生命的非选题，就是专门在讲那个死掉的事情。就是里面有一些人啊，他们就是因为他们认为活着的痛苦大过于活着痛苦大过于乐趣，所以他们都想要寻死。就是因为大部分的人是那种很年老，然后有各种疾病，然后他们觉得实在是疾病是实在没办法。对，他们想活着，但因为太痛苦，然后生活不能自理，然后比如大小便失禁啊，然后失忆啊，然后各种行为都没办法。如果他去无人岛，他是怎么样？就直接死，就很痛苦就死了。所以他们的目标是为了去无人岛，不是，他目标是为了有一个合法管道，然后有医生的协助让他可以安乐死。但是在很多国家都是禁止，但是目前是瑞典是可以合法安乐死。这本书在讲这个嘛，然后我就看了很多案例，我就觉得哇，生命脆弱啊，就看他们心境转变，就觉得很神奇。好，那我们就录到这边喽，把它关掉喽。好，关。没电了。GoPro 停止录影。还在那稳。